搞不赢了，搞不赢了，收钱都搞不赢。哎呀，我们那上面位置全部找完了。今儿进城卖500斤大甘蔗。今天位置又换了，然后又带了500斤那个柚子过来。好多老顾客都不晓得我换了个位置，不晓得卖不卖得完呢。一个。哎，那个多少钱斤呢？你随便挑一个，我不。好多钱？2块钱一斤。2块钱一斤哈。哎。哇，好大哟。好嘛。啊。照一下，叔叔都懂我们的规矩来照一下。好错了，买过。哎。红心柚对头，红心柚，才2个橙子哈。看起好旺盛哈，2块钱一斤，红小的，好吃，新鲜。昨儿下午才折的，那个10块钱。7块钱。来，师傅结的，我就收你7块5嘛哈，师傅。啊，那2个16块5。来，师傅，今天终于给你带来了炒米。来，7块9。2块钱一斤。我今天搬到那来了，你都找到了耶。今天换位置了，结果你还是找到了我在这个地方。红心柚子2块钱一斤。来，昨天买的萝卜很好吃，我跟你说嘛。萝卜很好吃啊，谢谢你的反馈。来都来了，还是要加一个走是吧？我找你3块，谢谢师傅，元老级的老顾客了，叔叔是。我还说柚子你不要了，结果叔叔还是骑的摩托车啊。36块钱。那个蛋很好，对头，上嘛，保持不要钱。哦，那天说的不酸不要钱，要得。好，谢谢叔叔关注，谢谢叔叔关注。你的也是8块，好，都是8个大洋。这个柚子新鲜的很，2块钱一斤了。说错了。不然你不要乱说。说慌了。糟了，今天的鸡蛋换了个位置，还有米不畅销了耶。不是摆到哪一个地方它都好卖的。对了，福临城子叔叔，今儿意大利的，就是好不好吃，个人尝了来都晓得了。看嘛，红心要来尝嘛，尝了买。还有鸡蛋，还有炒米，9块钱，哦，不是9块6，再装点10块钱嘛。你拿回去告嘛，我们那个炒米好吃。只有星期6和星期天会摆那个巷里头。好，谢谢，收到了。师傅慢着哈。那师傅每次来付钱都积极得很，先给钱。要得，好的，好，收到了8个大洋。来，好。2块钱一斤来嘛。都剩的了吗？没得了吗？哎，带了500斤来卖，都剩那几个了耶。可以。哦。红心的。都是红心啊。啊，看看我们的鸡蛋嘛，我们那个鸡蛋很好吃，那个是乌合鸡生的6颗蛋很好，2块钱一斤。那个又是新鲜又大个，而且是红心的，收到了一张白的。好，收到了。我们那个鸡蛋好吃，乌合鸡生的，包括它的内脏和骨头都是黑色的，那个吃了好。不是鸭蛋，那是乌合鸡生的6颗鸡蛋。娘娘，你买回去告下看嘛，我们的鸡蛋真心好吃。2块钱一个，18、19、20。好，刚好装上20个。7块5，好，对的。这个啷卖吧？2块钱一斤，师傅。那个柚子是红心的。搞不赢了，收钱都搞不赢了那个柚子。哦，没得了，车上最后一个。哎呀，我们那上面位置全部找完了。要得，卖完了，这终于卖完了。我把那个地方扫了来哈。要得，收了。收到边边。没想到背来的500斤红心柚子那么好卖，哈儿都卖完了。把鸡蛋又背到我的老位置去看一看。
又没得位置哟。哎，鸡蛋，谢谢你姐姐，谢谢你给我腾了个位置出来。来了，炒面。好，柚子吗？柚子刚才在下面卖完了。哎，是炒面。有了。干饭稀饭煮干饭都不用泡，水量多加一点都 OK 了。3尾15，12块钱，没得3斤，15。谢谢你的照顾。20块钱是不是？好，20来了。今儿蛋没卖完，放到下面去都是些新客人，他们都不了解那个，本来以为是柚子，很有压力，那500斤。本以为是卖不完的，结果柚子还第一名把它卖完。今天鸡蛋还成了压力了耶！我还几升的6颗鸡蛋，来。我都拿点嘛。好。哎，不知道吧？啊，亮亮，对噻，你来。你是20块的好听做的。还不是一样的老价钱？那么我考给你看。哎呀，你搞嘞！没事，我不相信我的这个人。我相信你，我相信你姐姐。就是呀，今天主要是那位置全部遭占了，一早上没找得到位置，都放到下面去摆瞧。来，找的46，慢走哈。哎，慢走哈。好，买5斤哈。买菜。啊，收到了哈，谢谢。炒面鸡蛋是不？买1斤够了。买斤吗？买鸡蛋。哪买的？鸡蛋炒面20。就是好多人都没找到，后来的人他还挑得清清净净的挑担。好，谢谢你的照顾，那么远长寿来的顾客。好的，慢走哈。一下买了嘛？要得一下。好，谢谢。好，都收的27块钱。来，好，谢谢。那个是新钱的。好的，要得，你去把菜买了来提。嘿嘿，炒面卖完了，现在都只剩下鸡蛋了。今天的鸡蛋还剩到最后一名了耶！多少才卖几块亮亮？在那里500斤柚子，还有炒面卖完了。来算下看好多钱了哟。手机上收了900多块钱，再加上现钱，应该卖了1000多块钱了。投到5块。你要卖鸡蛋啦？你能听到我说话吗？听不到啊？听不到。15个哈，来吧。好，拜拜。要得嘛？数一下有好多个哈，25、26个，那2个都送给你，那2个不怎么好。好，26个，这个也给你啊。好嘛，你不嫌弃？那2个遭打烂了的，我都说拿来当样品。少了的话，你来找我都是。下个星期你也找我。真的有时候我没有数称头，上次有几个顾客他还不是来找了我的。好啦，谢谢。好啦，鸡蛋卖完了，就到开心的时刻了。包包里头的蛤蟆锤，开心时刻，零钱一大把，100块钱的好少哦，好难得请。今天手机上的钱还有加上那些现钱，一共卖了有1400多块钱。收摊儿，回村儿。卖完了今天确实是卖得很晚的，谢谢你了哈。走了。我柚子在下面摆摊卖的，走了。那片林子是荒废了很多年的了。再看看我手头的那个大橘子，你们猜猜看，我们要干啥子？你们绝对猜不到我们要干啥子。人多还是力量大哈。之前还是一片杂草丛生的荒林，现在被打理得井井有条了。你们应该还是猜不到我们打理出来要干啥子，暂时保密哈。飞白走，继续干活了哈。爷爷，你也来参与来了呀？杨豆卷儿，今天你也来耍来了吗？杨豆卷儿，乖，
走，我们上山。来喽，来喽，快点到，快点到！我就想说今天我们这片林子里头的所有人都是光头强，但是你的头发跟光头强的头发头差不多了耶。哎，有头发，买几根。娘娘就拿到叔叔来开玩笑是吧？哎，这切！当光头强也不容易啊。就是那片大林子，我们那几天的活路，全部要把那些地面开得平平的。来个头。我的方向看，到了四条阳光，阳光和头上的花冠。哎呦，有点顶人。那哈的林子看起来清清爽爽、干干净净了哈。好快乐呀，躺在而且。晚安。看看我们那片林子现在漂不漂亮？之前还杂草丛生的，那几天经过我们叔叔娘娘的打理，整理得干干净净的。开始了哟！今天我们都要在那片林子里面种下希望。这个小磨袋里面装的都是我们的希望。好芳香啊！种瓜得瓜，种豆得豆。你们猜一下，我的那一袋种下几个后会收获啥子？好嘞，给你们盖上温暖又厚实的棉被，在里面睡上几天，都可以见到我们漂亮的天空和阳光了。耶，拜拜！我们给他们搭上了1间、2间、3间、4间，非常规整的房间。我去免费捡的，那个亮亮他说他不要，我都给他捡了一些回来做咸菜。终于晾好了，免费捡来的那些萝卜叶子散了满满的一根根，晒几天之后，那些不就变成钱了吗？哎呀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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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， 快来！快来吃！这个母鸡看起都想炖它，哈哈哈哈哈！全部沾满了灰。走，收菜去。好香啊！胭脂萝卜的叶子颜值都多么的高，晒干了还是那么漂亮。晒的是2大白，晒干了之后才恁个一点点了。
你看我那个干旱菜晒得漂亮不吧？要得，这天来。走。啊，亮亮，就是今天趁到天气好，我都把它收回来给它切了。你去做了活了呀？人多力量大。亮亮，你今儿中午吃的啥子？肉嘎嘎。在我们涪陵那边，家家户户世世代代都要做干旱菜。有了亮亮的帮忙，一下哈儿就切完了。你们不切。哇，那颜色好好看了哈，看红彤彤的。好，都等它晾晒在这儿。你们晓不晓得那个坛坛叫啥子名字嘛？尘封多年的老坛坛，今天把它洗干净，装上新的旱菜。烧一把草木灰，放到坛子里面。你们晓不晓得是啥子原理嘛？给它晾晒一下儿。开始码盐吧。做咸菜一定要用那种腌制盐哈。撒好多亮亮？你说？好了哈。花椒撒一把。尝尝盐巴味儿够不够？还可以，丢就可以。还丢一点哈。长得了，长得了。对，装上坛，封上几个月就可以吃了。装上捧，就捧了一次。装一层都要压一次，装那个旱菜一定要一层一层的把它压紧实。再过几天发酵了之后就多么香了哈！走，飞白去砍一点芭蕉叶。拿芭蕉叶给它封口，巴适得很。来，巴巴适适的。今年又做了一坛，拿起回去放几个月都可以吃了耶。农村13块钱一斤的菜籽油，看看在城头卖不卖得头？菜油吗？菜油在我们农村都是卖的13块钱一斤，你看觉得可以不？13可以，13可以啊，接受呀。打桶桶油，打一桶桶油啊，好，要得，我马上把菜油腾出来。要得，我马上现开，那个油是现榨出来的。油好重啊，这个我们家是这个一壶也好点嘛，都。装水装5斤，但是装油只装得到4斤多。4斤多就舍得了。要得，谢谢。哎，谢谢你们城里头的叔叔亮亮、哥哥姐姐的帮助。今天成了卖油翁了哟。搞啥了？可惜。耶，那个要考验技术哎。30个鸡蛋哈，马上哈，我把那桶油打了来，姐姐，谢谢你等我一下哈儿哈。没事，不要慌，20个大。那个油105，还有20个大。那桶油110。好，谢谢你的照顾，谢谢师傅。好，这样清楚了哈。那的嘛。鸡蛋，好，要得，先把鸡蛋钱结了来嘛。那的我的10个。不用说，姐姐，你相信我们，我也相信你。就是一包红薯，哎呦，一包红薯粉条卖空，鸡蛋也卖空。那个粉条啊，是一个农村的那个爷爷做的，12.9块，亮亮给你算12.5块嘛。如果说不是真的，你下个星期来找我，加1赔10。亮亮的个人要啊，个人动手来了。
好，得行了，娘娘。要得，好。谢谢你，善于娘娘，你也来照顾我生意。一下呀，一下你也买不完的，那一头还有。哎呦，我的个妈呀！这个必须得要有一个帮手才得行。好，给你算52嘛。不用客气，我们每个星期那话大量的粉条出来，我们每个星期还是要带起来的。哎，纯的菜籽油，10块钱你买不到。你看嘛，你想嘛，3斤菜籽才能榨得出1斤油来。哎，娘娘收的27都好了。哎呦呦呦呦呦！正常眼大哟。好，扣紧了。我不要你多的。一看叔叔都是正安七百的重庆城头人。好，慢走哈，叔叔。然后还要2根。那个拿回去炸酥肉香得很，而且颜色黄晶晶的，见油海椒也好吃。好吃的。给你算61，姐姐，那个装水的话都可以装5斤。拿回去告哈儿。好，慢走哈。哎，耶，第1桶油卖空了，到第2桶。那个菜籽油带到城头来，还是有一部分人接受那个13块钱的价格。早上7点钟来，现在是早上的8点钟，鸡蛋卖完了，红薯淀粉卖完了，满满的一口袋红薯粉条，现在还剩下7把了。就是星期天才带来，就是把自己家乡的好的农产品带到城头来卖。谢谢你们的支持和信任，我不可能卖你们的假货、乱七八糟的东西进去。看看那里好多斤哈，耶，9斤了，转油。13块钱1斤，来5斤，姐姐，你还装2斤吗？姐姐，你买回去告嘛，真的是，如果说是假的，有沙呀有剩的，你到时候来找我。今年的新红薯粉儿，一会儿你才能走了。17块钱，没得了，没得了。没得了啊！好，收到了。好，红薯粉卖完了，没得了。米是新米，而且都是现磨出来的，3块钱1斤的米完全不一样。那点一下称了，43嘛，姐姐，那11块钱那红哦，糟了，称。9两8说成9斤8两，那是来搞笑的。来嘛，新白米也卖完了，现在都剩下糙米、红薯粉、菜籽油。如果说你有闲工夫的话，你可以把那个糙米泡出有那种芽包包的时候再来煮饭。还没有，还有那个粉条，还有糙米，还有菜籽油。他那个很好。纯的菜籽，而且你没回来买我的东西，还没回头来帮我忙。买了的呀。我找老罗了，在那边。再买一把。好的，要得，谢谢。好，慢走哈，姐姐。多慢着。我们有桶团儿，我们有桶团儿，你打1斤我也给你打，娘娘。你买1斤我也给你称，你拿回去告。13块钱1斤，1斤2斤都可以给你打，一滴不纯我都赔你。我找老罗了，在那边。好，给你算14块钱。对的，补的多的你都还我回来了，谢谢你。我脑壳是狂喜的。好，慢走哈，谢谢娘娘。那个菜油啊，13，娘娘。收的60块钱，是不？哎，你拿回去告看。娘娘，那个油13。不行，你拿回家炸酥肉吃嘛。来，拜拜，谢谢。菜籽油13块钱1斤，师傅。货真价实的菜籽油。那个红薯粉它一点都不压秤，3斤8两，没得4斤。好的。我是交出来没有？今天交出来买我们的粉。好，今天的红薯粉最后一点点被你买了，来，找的52，谢谢你。买不起嘛。要得，好的。1斤2斤都可以打那个菜籽油，那我不收你钱的。吃完了过后觉得我那个菜籽油好，又提起来打都是。红烧粉今天也卖完了。哎，那就够了。好，拜拜。好，慢走。对，娘娘纯的菜籽油，打1赔10。看嘛，4斤8两只装得到。已经把娘娘都认熟了，你是我的老顾客，谢谢你的照顾。慢走哈，姐姐。不谢，也谢我。还有啊。哎，来哟，菜籽油哦，菜籽油哦，纯正的菜籽油哈，打个2斤吗？就是那种炸油炸饼的那种味道，2斤可能差不多了哟。给你算28，糙米啊，好，9块钱。28。
一下好多呀？37。好，慢走，谢谢照顾。我带了150斤，卖了都是那点的。啊，对头，要卖完了就是最后一点点了，35。哎呦，菜油也卖完了，对头，没得了，兄弟。要我拿回家尝就尝得到哈。这次又拿那个油桶桶来打。好的。好，菜籽油卖空。啊，150斤成功的打入了市场。卖得好啊的。下一次我多带一点儿，然后顺便再支个摊儿，现炸酥肉，整个巷子里头都飘出那个菜籽油的香味儿。开玩笑的，开玩笑的。今天带来的150斤纯菜籽油，成功的打入了重庆的那条野水沟菜市场。哎呀，剩下的那袋炒米不卖了，无论卖完了还是没有卖完，都要到开心时刻。今儿的钱包都装闷了耶！嘿，好久都没有卖到那么多钱了，今天一下卖了4700多块钱，回吹回吹儿。为了卖那个菜籽油，还置办了一些家当哎，买了一个大油桶，还买了那个糊粉儿。现在是10点钟，下个星期我多带一点菜籽油来。走了，亮亮，你也可以摆宽点，摆过来点，亮亮。好的，好的，好的，走了。哎呦，不折了，不折了！听说城头的折耳根都卖到8、9块钱斤了，搞快点儿，跟赖婆婆说，喊她去挖点儿。赖婆婆，你在哪点了？赖婆婆，赖婆婆，把你的背都背起，我们一个提一个烟斗。赖婆婆家的野生折耳根开始申请抽赞，走。今天挖它2大背，还有2烟斗哈，都是那一大片哈。那一大片可是赖婆婆的折耳根江山哦，是卖的杆子的钱，卖的杆子的钱搞忘了给你哎，我一下想起了，耶，不得了，那2会儿卖了好多钱了，先拿点钱给你哈。我们采那2倍折耳根应该会比杆子卖得多钱，是吧？把钱扣好哦，赖婆婆。你穿了几件衣服哟？3件、4件、5件，你还有啊？当我们的家乡的折耳根吃得的时候，那么就寓意着过年快要到了。赖婆婆，你那个野生折耳根去年拿到城里头去，城里头的那些娘娘们一眼都看中了。哎呀，我在那儿卖哟，搞都搞不赢，他们自顾的抓。我落地方，那里来瞧。哎呀，婆婆，以后你每丰收一样农产品，我都给你拍一张照片，然后给你洗出来打印出来，你都把它保管起来，好不好？哟，硬是好看，超级好看的，婆婆。走了要笑一个，开心一点。1、2、3。这些折耳根，它也都是生长在赖婆婆地头的折耳根，也是喝露水长大的折耳根。重庆人吃折耳根都喜欢叶子和根根一下吃。一个背都像个喇叭一样。上次我从城口拿的去是一位亮亮送给我的。要得，我们隔哈儿都回来，马上回来弄饭。走，赖婆婆，回去把饭弄来吃了再来敲。烟斗等他在这儿。那是一个泡泡货，点儿都不压秤。赖婆婆，喂，我们说一句广告词好不好？要得。给你的折耳根打个广告，要得。好开心一下。要得要得。我们两个说呀，唱歌说，预备开始。我们不生产折耳根，只是把大自然的折耳根搬到地头来了。
开始加水煮饭。嘿，糙米，我拿个糙米饭吃。二婆婆，我把米倒下去了，我去挖洋芋，你把火烧起哈。哦吼，挖烂了。我就采个萝卜，我要采2个萝卜的，好吃。去，那个菜起不起？起码是看着都去。水白，你给我造洋芋呗。哎呦，赖婆婆的野小蒜好多。这个野小蒜，野红苕。煮2根麻辣的，煮1根不辣的。野小蒜一半，灵魂佐料到堆头。闻到这流口水了，偷偷的尝1根。炒米饭，快点饭。再补2根野小蒜回来，放到空饭里面，香得很。喊爷过来吃噻。来，修哥，来，飞白，你也来点儿。好香啊！飞白，你好哈呀，那儿去吃。那头跟我吃的是一模一样的，真的好哈呀，拿得去吃。你看那个小哥都吃你的了。走，准备拿去。好，那片坡哈，来，开工，走。开工，挂起。哎呦，把我的头发刮到了。哎呦。这个好大。现在我就像猴子一样。猴子在花果山里，咋子？你要去爬树吗？好。哪个树？可爱的小猴子一样。小心点，小心点，下来了哈。顶顶上没得了，下面还有点。来，婆婆，小的都挂到树上让鸟儿吃哈。等它挂起哈，鸟儿吃一半，我们人吃一半。来，婆婆，下一颗在哪一颗？你安排。现在你的后山都是知否，意思红肥绿瘦，不是绿肥红瘦，应该是红肥绿瘦。哎呦，好，来婆婆，哎呦，网上的那些弟弟妹妹些，他们特别羡慕你的生活。他说他老了以后退了休，也想像你那样子过生活。后山有果园，门前有野菜。咦，赖婆婆说欢迎你们到他果园来摘甘蔗，帮他做活路哈。哎呦啊！哦，着了，累了。
嗨，恁个大一个，嘿子钱，两个好贵哦。连他拍照是吧？嗯。嗯，来。白婆婆，明天儿你的折根、野小穗儿还有鸡翅儿又进入重庆市场了哈。看那会儿微信秀卖得到好多钱？